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那我们现在玩的游戏是《神武幻想》。我们先调一下音乐好了，有点小声。好。我已仔细盘查，那些武者并无可疑之处。我不是怀疑他们图谋不轨。哇，这么晚了还有道具可以拿啊！好暗哦。恒娥离开后，摄日王身边不曾有过别的女子。也许今晚就是我们的好机会。没错没错，我们就一起去向摄日王邀舞吧，结伴胆子大些。圆月之际乃三苗习俗，今晚女子亦可大胆表达对男子的好感。你要是在祭典上遇到心仪之人，叔父会帮你做主的。圆月之舞，男女于月圆之际上共舞一曲，便可算是一对有情人。所以等会儿我会等你来邀舞。哎，害羞。临河姑娘跟了国主这么久，没有名分，真是委屈。王城内客舍皆无空房，感谢阁下，愿意供我与金月落脚。为了举办圆月之祭，未来王后召来许多三苗武者前来王城，所以客舍。哦，有东西。朕也想参加圆月之祭，快收摊嘛！那是未婚男女定情的祭典，我们老夫老妻凑什么热闹？好，这边的东西早上跟晚上卖的东西都是一样的。自从恒娥偷了西王母所赐灵药，独自登天以后，摄日王便再也不沾风月之事，让他参加圆月之祭，也太可怜了吧。这种话大外头可别再说了，你要摄日王面子往哪儿摆？我这边的摄日王的角色设定是后羿啊。我觉得摄日王样样都好，就是识人不清这点误了他一世的命。你是指手把手教出的徒弟冯龙吧？为了名声，竟然在堂堂古事上设计暗杀摄日王，真是畜生。不对呀、啊，我记得摄日王当时饶了冯龙一命。就是我们可以从很多路人上面听到一些主要角色的一些故事啊，大家对这些好奇的话，可以就是多跟路人聊聊天。好，走吧。善卷大贤士讨论传位之事，打算传贤而非血亲。若论贤能与声望，现在九州谁能超越重华贤士？
既然是传闻，就别胡说了。国主与重华贤士是至交好友。今晚，帝君与摄日王亲临，与我东极全民同欢。趁此良夜，我要再宣布一件喜事：东极与三苗将进一步的建立关系。我丹珠与林河将结为连理，厮守一生。仅以月下之舞，祝愿天下有情人皆成连理。云兄和兰香姑娘不用忙，我有些事情需要想一想。你根本不知道圆月之舞代表的意思。你是望舒姑娘吧？望舒姑娘何以面含怒色？是不喜欢圆月之舞这样的场合吗？那个呆木头，本姑娘本来好意邀请他一起跳舞，没想到他居然叫我去找别人，真是气死人了。望舒姑娘说的是飞星兄弟吧？哼，就是他。此事恐怕是望舒姑娘误会他了。上回见面，我和飞星谈论到他家乡风鸣村一事。风鸣村遭尽破坏，村里本已伤亡惨重，在飞星离开之后，我进村查看，
发现村人皆已不在。飞星听闻之后，十分忧心父母与村人的下落。也许在此盛会，勾起他思乡之情，才会对望舒姑娘如此言说。啊，原来是这样啊，是我错怪他了。听说你与英里失散多年，久别重逢，想必有许多话要说，在下就不打扰了。真没想到多年未见，老姐你的男人缘居然变得这么好。臭小子，少贫嘴，给我老实交代，这几年都哪儿去了，害我好找。三年前阿父和阿娘被歹人所杀，怎么你就不见踪影了呢？老姐你才是，说去满酒，结果却迟迟未归，那日若非有人相救，我们恐怕只能在黄泉路上相见。命大呀，有出息啊，居然做了东极国的官。看来我混得比老姐你好啊。哎呦，夸你一句居然还得意了。你不要看你姐姐两袖清风，我可是存了不少。老姐你可别忘了我是有薪俸的，我现在积累的财货绝对比姐姐你多。臭小子，敢不敢比？有什么不敢啊，老方法，输的人得答应赢的人一件事。那有什么问题？老姐，你等会儿可别被我的身手吓到了。臭小子，你姐姐我可是不会输的。缘聚奉还。云先生，自从与你结识之后，我就深受你之才识吸引，希望你再次考虑长居东极，辅佐我平定乱世。你太看得起我了，若真有方法可终结战乱，我自是愿意尝试，只可惜以我一人之力并无法改变九州局势。一人之力自是困难，但九州人才济济，云先生若真有心，势必可成。宴会后请云先生务必与我畅谈一番。云先生似乎对兰香妹妹颇为在意，我听父上说你们自不周山便一路相伴，缘分不浅，我知先生乃冷情之人，难得有人令先生心仪，先生可要把握机会。我以他之今并非如殿下所想。丹郎，瞧你如此开心，想必这位就是名清天下的云先生。听闻云先生喜庆，这圆月之会恐怕先生并不习惯，我们还是不要打扰先生了。你说的是，云先生若有任何需求请尽管吩咐侍从，我们明日再谈。请恕在下少陪。重华重华，听说今晚一起跳舞的男女可以永远在一起，你我三叶，我们三人一起跳舞吧。我跳舞不好看，还是在这里看你们跳吧。重华不去，我和斑斓也不去。哦，现在操控云鲸。那现在走哪里啊？我们先看上面的人好了。
按了。他和蒙逢是不是就不会？老姐，我说那个不理你的穷小子有什么好啊？真要挑，也要选崇华贤士这种。更加体贴可靠，未来无限光明的男人。臭小子，我爱喜欢谁就喜欢谁，什么时候你连这都要管了？哎呦，那之前只嚷着要找个前途似锦、财货满屋的好郎君，是谁呀？少啰嗦，开招。好。记得这边是没有任何的剧情啊！我要跳舞。不天哥哥，我们也来跳舞嘛！哎，走开！别在我面前晃来晃去，这么愚蠢的事，我才不做。哼，谁准你去教别人的？箱呢？我看宝箱了，强心散。哎，黑市商人。好，按脑快瞎了。哎，这个东西。好像这边就是剧情了。整个档。哦，看到了，我们现在绕一圈吧。在池边吗？啊，不让我过去。哎，此处管制，生人勿进。好吧。剧情。没事吧，林先生？让你见笑了。本来想找一处静谧之所，细问丹羽玄黄东极之事，未料……其实我以前很喜欢狗的，小时候还和幽和哥哥在山上偷偷养了一只。那只山犬因为身具灵性，后来长得很高大，还记得他站起来比我的个头还高。但是有一天我们发现山被污染了，担心他也受到影响。就在我们两人跑到山上的时候，他突然攻击
你背上的疤便是因此而来。当时我受了很重的伤，我们一时又无法净化山犬身上的恶气，为了救小哥哥只好忍痛杀了那只山犬。后来我病了很久，小哥哥恨自己修行不够，又气阿父阿娘和大哥对我不管不顾，决定自己出外寻访名医，但这一去却再也没有回来。抱歉。云先生，又和哥哥他，你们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又和他和我一样遇到一个恶鬼，他一度精通，被求传人，收罗诱骗许多小孩，将他们制成药人，让他们试毒自相残杀。我和幽和是最后余下的良人，他让我活下来。幽和哥哥，其实我早年卜卦便已知悉，与他再无相见之日。若不是我病了，他也不会。我可以为你治好这个伤疤。不，谢谢你。这道疤虽惹人非议，却是我和幽和哥哥珍贵的记忆。云先生，不住山一事我一直未能向你致谢和致歉。对我你无需如此。那也请先生忘却心中那份愧疚吧。幽和哥哥他一定也不希望我们因为他的决定而感到痛苦。如果云先生不嫌弃，是否能再多说一些幽和哥哥和你的事？发生了何事？云兄，原来你们在这里，事情不妙，城内有难民联合巨蟹发难，在城里施毒，众卫士死伤惨重，连百姓也被无辜波及。啊，那帝君和殿下？啊，帝君无碍，但是因为猝不及防，丹珠殿下受了伤，我们正要前往协助。走。好，